好的，一位朋友给我们留言，他说呢，不知道是不是换季的原因哦，他不说话的时候呢就不想咳嗽，但是一说话就想咳。他想请问这种情况是不是就是因为季节变化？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他应该怎么样用食疗哈，就用食物来进行治疗呢？平时饮食又应该注意些什么呢？我们赶快帮他请出了美国维康健康养生顾问莉莉刘来帮他回答这个问题。莉莉你好，早安。你好，听众早朋友大家好。你这个问题问的真的是蛮好的，因为现在是秋冬季节，再加上这个冠心病毒这个疫情非常的厉害，更可怕是流行性感冒也开始了。通常都说这种咳嗽大家还是要注意。那很多人都不知道他为什么咳嗽，不知道该吃些什么东西啊。这个问题真的是我想很多听众朋友都很关心这个问题，因为秋冬季节的话呢，它这个天气转凉，而且还有很多急或者慢性咳嗽非常的活跃。那么大多数人呢，其实都是因为这个转季它出现了咳嗽，比如说他有气管炎或支气管炎，还有一部分他有多年的这个慢性哮喘，还有这个慢性阻碍性的肺疾病、支气管扩张等慢性呼吸道的问题。特别他在这个秋冬季节呢，复发率非常的高，所以其实大家也不要太害怕，因为咳嗽呢它原因有很多，正常的话没有大的问题的话，看过医生以后没有说你有质的变化的话，一般在2个礼拜到3个礼拜都会痊愈哈。那现在我今天跟大家说为什么咳嗽的原因，那大家吃的东西也是不一样，不要说人家吃什么你吃什么。第一个，有一部分患者的咳嗽它是由非特异性的炎症引起的，那么这个病程呢，它会达到1-2个月甚至更长的时间，导致这个慢性咳嗽。就是说最常见的病因是因为咳嗽变异性哮喘和这个缩性粒细胞性支气管炎。那么还有很多人是呼吸道的问题，它造成的慢性咳嗽、牵延管炎，还有一些就是高血压的这个患者呢，长期服用这个血管紧张素转化酶这个养支剂类，就是扩张血管，它也会导致咳嗽。还有一些人是换季的干咳，特别是深秋的时候，早晚的温差大，加上那个气候比较干燥，特别是我们在加州干燥的话，咳的会比较厉害。还有一个就是我们中医认为呢，秋季呢，它是因为比较燥邪为病，温差大，容易造成干咳和湿咳。那干咳就是它里面没有痰，痰很少，那么相对湿咳的它就是会很多痰，大量的痰液。所以两种咳嗽它在治疗上是有本质上的区别，无论是说您是干咳还是湿咳，都要大量的对这个呼吸道方面要就是运喉就不要喝太烫的水，但是要保持的水分。我们怎么样来解决这个问题呢？其实正常很多人咳嗽是人体的一个正常的保护措施，咳嗽的头3到5天可以观察一下，如果3-5天的话用食疗能解决的话，自己就会治愈。如果是还是没有办法好的话，这个大家就要看医生了。那还有一种是肝火旺盛引起的咳嗽，那我们叫肝火肺型咳嗽，它在肝火过旺，然后跟情绪有很大的关系。比如说现在我们在孕情，很多人着急、害怕、紧张，就引起来这个耳鸣、烦躁，就是咽喉也是干燥，这一种呢，它也会引起来这个咳嗽。那平常呢，我们这个肝火过旺的咳嗽呢，大家可以清肝排毒，做一些什么汤呢？可以做鲜的百合，现在很多超市都有卖，银耳、冰糖，那么大家可以炖来喝，这样的话对我们肝火过旺的话，这一方面非常的有效果哈。这个风寒咳嗽就是说痰会比较白流鼻涕，或者是过敏性咳嗽，大家可以用花椒炖雪梨，就是哑梨或者是雪梨都可以，用花椒用水来炖，这个时候可以加一点灵芝切片来一起炖，它对我们这个风寒咳嗽就非常有效果。那风热就是因为这个痰非常浓，而且呢老是觉得咳不干净，喉咙有痰，而且有出虚汗，也有时候怕冷，有时候怕热，头痛这些问题，大家可以用这个芦根，也就我们说的毛根，加这个灵芝片，就来煮水喝。那么这个通常煲这些汤呢，都是15到20分钟就可以了。所以大家如果是有这些方面的问题，就看过家庭医生，没有这个质上的变化的话，大家都可以用食疗保持喉咙的干燥，这样对我们所有的这些咳嗽，它都可以治标治本的。谢谢。好的，谢谢美国维康健康养生顾问莉莉刘哈。那么我们专家也是说了哈，说如果就是基本的哈，这个一开始可以用食疗，但是呢遇到就是你觉得很严重的情况呢，一定要去看医生。